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0月27日，欢迎收看第4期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 为了让油管的算法可以更好的推荐我们的节目，请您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看看本期的第一条新闻。中共前总理李克强以68岁之龄猝然离世，震惊海内外。两位副国级被罢黜两日之后，前总理猝死，让一些观察人士联想起自20大李克强遭排斥，习近平登上权力顶峰之后，不光是团灭，红二代过时，军中也像马戏团，你方唱罢我登场，中共官场一片混乱。法广的评论写道，2020年初武汉新冠疫情突起，中共封城封省3年，清零不动摇，民不聊生。观察家官场中人都清楚，不等到20大，习近平自我继任铁板钉钉，这清零是没完没了的。果不其然，20大习家军全部上马，团派出局团灭，被人讽刺党天下，从此变成习天下。习天下风光不到一月，白纸运动风起，北京政权无预警突然取消清零，火葬场排队，死者无数，人数至今是一个谜。今年3月份两会召开，李克强彻底退下，秦刚、李尚福连升3级，直达副国级。志得意满之际，秦刚率先失踪，推特上传出桃色新闻，中共官场以桃色新闻打倒大干部，闻所未闻。秦刚失踪至7月被撤销外长，与李尚福本周一同被撤销了国务委员。外传李尚福担任军委发展装备部部长期间腐败，秦李二人究竟为何落马，官方至今不肯交代。评论分析，严重的问题是李尚福落马前，火箭军将领被全盘端，战略导弹部队司令具干生下落不明。这人民解放军自习氏上台以来，已因贪腐之名被打倒一大片。让人难以想象的是，习近平为准备20大安全召开，亲自与几百名高干面谈摸底，相信其对自己忠诚才重用提拔。怎么不足半年，被他亲手提拔之人忽然变成了异类？说习近平失察也好，不懂知人善任也好，惊人的是最高领袖失察的频率太高，现在都是亲信，手背手心都是肉，习近平横刀斩乱麻，让亲信们度日如年。评论写道，落马的落马，失踪的失踪。就在老臣王毅忙着去美国修补关系的时候，传出前总理身体看起来依然健康，年仅68岁的李克强猝死上海的消息。李克强生前不得志，名义上是2号，实际大权全被习近平剥夺，但比起继任者习近平的心腹李强来，还敢说几句实话。比如在前2年记者会上，放胆说出中国6亿人月收入不足1000人民币，让习近平的全民小康歌舞升平顿时荣光。比如去年4月清零最疯狂时期，他主持的国务院推出一系列旧经济措施，推出反对防疫一刀切的9不准，试图让清零动摇。评论最后指出，桃色新闻腐败现象，李克强猝死表面上看似无关联，但给人一种官场纷乱、社会阴暗、国无宁日，除了最高领袖官居高位者也无宁日的感觉，一切不透明，一切突然发生的让你始料不及。有人认为习近平的统治是一种任意统治，却对安全感要求极高，因此疑心极大，这也就是为什么他把对领袖的忠诚放在首位的原因。两个维护，两个确立，都是测度忠诚度的紧箍咒，结果官场拍马横行，告发随时可以发生，今日或许还是良臣，明日就变成两面人。如此在对手对头一一倒台后，亲信们也开始人人自危了。中国居民医保收费持续上涨，导致退保人数逐年增加。据路媒近日报道，新农合医保费由20年前的每人10元涨到今年近400元，增幅约40倍。有的地方医保费已经增加到500元以上，让负担重的中国家庭缴不起。仅去年一年，就有2500多万人退出医保。自由亚洲援引财经旗下财经大健康文章指出，根据中共国家医保局最新数据，2022年底全中国基本医保参保人口高达13.45亿人，占总人数的95.34%，基本实现了医疗保险全民覆盖。然而坏消息是，2022年的参保人数比2021年少了1705万人，更糟糕的是居民医保下降了2517万人。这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居民主动退保。
文章认为，保费贵令负担重的家庭缴不起，居民退出居民医保一个重要原因是保费持续上涨。武汉居民孙先生表示，武汉医保现在一个月400多元，以前10块钱，一直在涨价，一出收费政策总是在涨价，现在老百姓都醒不过来了，买了也没用，生大病还得自己掏钱。好药没有什么可报销的，药品该报销的不报销，不保险的药品上万种，可报销的1000多种，自己周边许多人不堪重负，不得不选择退出医保。四川成都农民许德富接受采访时坦言，他购买的24年农村医疗保险费要500多元，而最早是10元，新农合报销分等级，在乡村医院看病药费报得高，越往大医院看病报销就越低，如果要买大病保险要再加900多元。多名村干部在受访中也表示，目前医保受益面太窄，住院报销比例太低，不解决问题。文章披露，2003年中国新农合建立时，个人缴费标准仅为10元，此后阶段性上涨，2015年为120元，23年为380元，20年时间个人保费增长了38倍。按照这个趋势，2024年居民医保保费很可能超过400元。在财经科技与健康团队在多个地区调研时，不论是基层干部还是居民，反映最大的还是居民医保保费年年涨，根本看不到尽头。当地时间10月27日晚上，以色列的空中打击与地面部队配合，针对加沙地区的哈马斯武装目标发动了第二次地面进攻，加沙地带的互联网和电话服务崩溃。以色列军方声明指出，以军正在接近全面攻入加沙。据报道，以色列国防部长约阿夫加兰特最新表示，以色列预计很快将对加沙进行漫长而艰难的地面攻势。以军方还宣布，10月7日大屠杀的2名主使者之一，哈马斯情报部门负责人沙迪·巴鲁德已在一次空袭中丧生。美联社报道说，以色列军方针对加沙地区的攻袭所造成的破坏程度，超越了以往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的冲突。比对卫星影像可以看到，原先整排的住宅楼房化为灰城和瓦砾。在哈马斯与以色列交战的第21天，联合国大会27日以绝对多数通过呼吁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立即实现人道主义休战提案。法新社报道，这一由阿拉伯国家提出的一项决议以120票赞成、45票弃权和14票反对获得通过。以色列和美国投了反对票，中共、俄罗斯、巴西、南非投了支持票。近日，北京二手房市场挂出不少总价5000万元以上的豪宅，有业主降价700万急售，更有普通二手房业主表示，中介天天打电话让降价。网友惊呼，天子脚下的房子也终于撑不住了，大事不妙。路媒记者近日梳理多家平台最新数据后发现，一夜之间北京的市面上的二手豪宅突然多了起来。10月25日，朝阳区太阳公园的一位业主将295平米的房源挂牌价从5000万元下调至4700万元。该房去年8月上架时为5200万元，价格几经调整总共降了500万。豪宅中介们也在社交平台各种吆喝，朝阳区别墅700万元装修，移民用不到了，急售。肖巴业主太急了，为了卖房把租户都清走了。三环大花园别墅降价700万元急售，不仅豪宅价格大降，普通二手房也在纷纷降价。北京丰台区一位二手房业主李先生表示，自己家房子挂了不到一个月，中介天天打电话让降价，可自己明明挂的全小区最低单价了，比4年前还亏了几十万。10月开始行情更不好了，所以现在都随缘，卖得出去就卖，卖不出去只能自己住。数据显示，10月16日到22日，北京二手住宅市场均价为61531元每平方米，环比下降4.74%。针对楼市的低迷，万科董事会主席郁亮10月20日在万科一年一度的媒体交流会上坦言，中国房地产业目前进入了最痛苦的马拉松撞墙期。阵痛比预期的更长更痛，郁亮用马拉松撞墙期的现象形象地描述了今年房地产业遭遇跑不动的挣扎痛苦状态。据报道，万科目前依然是中国房企的尖子生，在上市公司的评级中属于稳健，但今年中国经济以及房地产业的滑铁卢超出了很多人的预期，万科也活得很煎熬。中共国家统计局的资料显示，今年第三季房地产业总产值萎缩2.7%，为今年以来最大的季度降幅。今年10月，在房价不停下跌的背景下，房主们看不到房价未来的走向，趁着楼市新政你追我赶的降价卖房，于是中国各地出现了一轮又一轮的抛房潮。
好了，以上是本期万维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留言点赞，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